Zihua. 把药喝了吧，小姑娘，你放心吧，她不会死。夏子勋不知道什么时候突然出现，把她带走了。子华，子华，你到底要我拿你怎么样才好？ 那个丫头就是个孽徒，她已经把你害成这个样子，你怎么还不觉醒？我还是那句老话，她是我徒弟，她所做的一切都由我来负责。这个责任你负得起吗？我尽力而为，值得吗？只有应不应该，没有值不值得。如果她死翻回来，依旧祸害众生怎么办？师兄，那就不劳你费心了，到时候 我会自行清理门户。他是我徒弟，应当由我来负责，不用外人来插手。我还是觉得我没有错。我只恨自己一时大意将他放跑。如果我还能再遇到他，我一定会想办法处死他。够了，你出去吧。 你真的不应该回来，回来只是死路一条罢了。南弦月已经不是药神，我既然答应了你，又怎么会让他就这样被处死？骨头，你不是去见唐宝吗？怎么受伤了？ 我去了绝情殿。那你的伤，是白子画所为。是师尊，若不是子勋上仙救了我，我怕是回不来了。这么说，师尊知道你从蛮荒回来了。此地不宜久留，我们赶紧走。 一点都没有变。是啊。好了，我先扶你回房间，等一下我给你疗伤。 感觉内力正在恢复一些，可是我的洪荒之力正在一点一点往外泄露，会不会被人察觉到我的存在？不会的，有一个一直陪伴我的人，虽然他已经死了，但他布下的结界一直在给一宿阁庇护，再加上一宿阁独有的独门阵法。 即使外面的人始终官微也察觉不到。对了，你从蛮荒回来之后，你的身体没有什么大碍吧？啊，我身体没什么，只是普通的内伤而已，你不用担心，你就安心在这疗伤吧。嗯，我去给你做点吃的。好。
可以吃饭了。我只找到这些简单的食材，所以只做了这些，跟你上次给我做的差远了，你就勉强吃点吧。啊，来，吃吧。 难吃到没有？就是盐放多了一些。我已经开始失去味觉了。其实我自己也觉得咸了，没好意思说出来。是吗？你要是觉得很咸的话，我再重新给你做一份吧。没关系，我拌饭吃就好了。 怎么了，骨头？今天我与师尊交手时，体内的真气忍不住爆发了一次。可是不知为何，师父却口吐鲜血，像走火入魔一般。而我越用内力，他就越严重。东方。 你真的还想骗我吗，骨头？我没有想骗你。那你快点告诉我，我体内的洪荒之力究竟是被谁封印的？真的是沙姐姐吗？不是，是你师父。他为了压制你体内的洪荒之力，以命设为煞血封印。 所以你一旦试图突破，他就反遭反噬。师父，真的，真的是师父，真的是他，真的是他，师父。骨头，你要冷静一下。为什么一直不告诉你？我就怕你更加难过，更加内疚啊。自从朱然告诉我。 我体内有洪荒之力，我就一直困惑不解。小月既然把洪荒之力传给了我，师父为什么会不知道呢？我完全相信了你，是沙姐姐所为。
可是，直到现在我才发现，是我错了。这么久以来是我错了。师父他为什么这么做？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也觉得不可能。我更想不明白他为什么要这么做。我原以为他会对你秉公处理，结果他瞒了各派，徇私枉法。 我原以为他会大义灭亲，给所有人一个交代，结果他宁可自己受到非议，包庇护短。然而，当我感慨你所有的付出得到一个回报的时候，他却替了你的辛苦，废了你的先身，挑你筋络，毁你容貌，把你判到蛮荒去。我真的不明白他到底在想什么。他总是说。 错了就是错了，可结果呢？师父虽然为人态度冷淡，可他对我一向是极好的。施下重罚，也只不过是想让我悔过而已。 主，我去蛮荒，估计大师知道了我的心思，不想见我，也避免了妖神出世，生灵涂炭罢了。骨头，师父一面要顾着我。 一面要顾着各派，他宁愿自己成为千古罪人，也不想让我白白牺牲。为什么众部员顶毒的人不是我？一了百了，师父也不用这样。为什么要让我这样活着？骨头，你不要再自责了，好不好？我只想让师父好好的。 可是我没有想到，我竟然把他推到这么可悲的境地。我是不是该死？我是不是该死？你不该死，否则你师父跟小月所做的一切不都白费了？你师父都还没放弃你，你为什么自己要放弃自己？ 你不是说对长留再熟悉不过，一定可以找到南弦月的囚禁之地吗？长留害怕七杀殿劫狱，早就有所提防。我想，南弦月现在已经被转移出长留，到别的地方关押了。哼！继续查，五行曜日马上就要到了，在那之前，把南弦月给我救出来。 姐姐师父，睡得可好？梦境姐姐给我做了好多好吃的。啊，姐姐师父，姐姐怎么还没回来啊？她救不了你，也没办法救你。你的大限已至，你害怕吗？不怕。姐姐说过，死一点也不可怕。出来之后，会有很多人想要抓我、杀我。
这虽不是我的错，但是别人也没错，叫我千万不要生恨，这心里有了恨就会变成魔。哼，我不怕死，我也不恨，我就是不想和姐姐分开。姐姐师父，我还能见姐姐最后一面吗？你想知道你过去到底是谁，又为何被关在虚洞里吗？原来我还有过去啊。每个人都有过去，你的记忆已经被封印了，现在我帮你解开。你曾是七杀殿的圣君，获得洪荒之力之后，想要一统六界，后来被十方神器封锁在虚洞之中。原来我真的是坏人，难怪大家不是想要杀我，就是想要抢夺我的洪荒之力。当时五行耀日，还需要一些时间，所以大家只好把你关起来，但是又怕神器关不住你，于是将你的记忆给封锁了。现在你应该可以记起所有的一切了。虽然我现在记起了一切，可是我怎么都不相信那些事情，那些杀戮都是我所犯下的，仿佛那只是长着跟我同一张脸的另一个人。不管我以前是妖神还是圣君，我现在都只是姐姐的南弦月。我只想依照姐姐所期许的那样活下去，或者是死去。你说什么？南弦月不是妖神，他把洪荒之力传给了小谷，所以五星耀日不能将他处死。师兄，你怎么不早说呢？可当时我明明检查过，小谷并无异样啊。那是因为我在虚洞时用沙雪封印将他的洪荒之力给封住了。你怎么能这么做？你怎么能为了那个孽徒护短到是非不分的程度？你将长留的声誉置于何地？你将自己置于何地？我对你太失望了。对不起，师兄，一切都是我的决定，与旁人无关。到时候我会在各派掌门面前一肩承担。哎哎，糟了，这下怎么办？我只是后悔当初没有早点杀了华千骨。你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啊？错误已经酿成了，当务之急是看有什么弥补的办法没有，否则以师兄的性格，就算其他掌门不说的话，他自己也会将自己交给戒律阁严加处置。哼，现在除了瞒天过海之外还能有什么办法？现在必须马上把南弦月处死，然后把华千骨抓回来。可南弦月已经不是妖神之身，而且师兄一直守着他，他既然不愿意我们处死南弦月，就肯定不会把他交出来。而花千骨已是妖神之身，我们定不是他的对手。南弦月死不足惜，如何处置他我自有办法。至于那个孽徒，我与他交手，他似乎已经知道了封印的事情，为保子画的安危，他就算是在我面前受死也绝不冲破封印。当时我也觉得奇怪，千骨对师兄付出的太多了。子华若不是因为他，又怎么会变成今天这样？可我也是到今天才明白，师兄对于千古居然背负的如此之多，只是师兄爱得太大，藏得太深，他要匡扶天下，守护长留，还要保护千古，
就是他自己。他自己却从来没有人去救赎他。师父，您找我。十一，你跟着师父多长时间了？弟子不记得了，弟子只记得小的时候师父就把我带回了长留。好，为师要让你办一件事情。师父请吩咐。为师要让你告诉唐宝，南弦月被关在九霄塔里。南弦月真的被关在九霄塔里吗？你不用问这么多，你只用告诉他即可。师父想让我骗唐宝，这分明是个假消息。师父你怎么可以？花千骨已经从蛮荒逃出来了，他肯定会去救南弦月。为了找到南弦月，他一定会去求助唐宝。师父恕罪，这件事弟子不能做，弟子不可以欺骗唐宝，也不可以利用唐宝。你不欺骗他利用他，他就得欺骗你利用你。他没有。花千骨已经从蛮荒回来了，他为什么要瞒着你？这明明就是欺骗。他要是不知道花千骨回来呢？你不要再说了，如果这件事情你办成了，为师可以考虑成全你。否则作为花千骨的同党，我绝不姑息。师父，你怎么可以？十一，为了长留，为师不得不这么做。如何选择，你自己想想清楚。汤宝，快看，都是你爱吃的。好香啊！谢谢。来，看到你开心，我也就开心了。是吗？哦，十一师兄，你也多吃点，来。汤宝，对不起，我没能帮上千骨。在归来谷的时候，只能眼睁睁地看见穷极之门被关闭封印，也不知道千骨他们被困在蛮荒现在怎么样了。相信有东方爹爹陪着，骨头一定吉人天相的。看来千骨真的已经从蛮荒回来了，而且唐宝已经知晓。也是，千骨不在就好，如果被他知道南弦月被关在九霄塔里，马上会被处死，他肯定会冒着险去救他的。哦，骨头，太好了。他的脸怎么了？十一师兄吃饭的时候不小心说漏了嘴，小月被藏在九霄塔里。九霄塔？原来是这样，怪不得东方一直打探不到他的消息。骨头，我们什么时候去救他？唐宝，你不能去。为什么？我现在一直在努力修炼，我的法力精进了不少，一定可以帮到你们的。唐宝，你能来告诉我这个消息已经冒了很大的风险，况且若是十一师兄奉了师尊之名来阻拦我们，那到时候你该如何面对？快回去吧，免得让人起疑，这样也会连累十一师兄的。我这边你不用担心，有东方呢。那你和东方爹爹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我会的。那我先走了。快回去吧。怎么办？
不会。师尊。师父。你已经去见过华千古了，是不是对他泄露了南弦月的下落？是又怎么样？我就是去见骨头了。好，这件事情你做得很好。九霄塔里已经布下了天罗地网在等着他。什么？你故意骗我？师父，你为何出尔反尔？你不是答应过我，如果办成此事，就不会阻止我们两个在一起吗？为了长留，为了你的前途，他和华千古都必须要死。那你就连同我一块杀了吧。孽障，让开！汤宝死了，我也不想活了。一个这样，两个还这样，这是为什么？好，我今天就成全你们。骨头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到处都找不到你。东方，我去见唐宝了。唐宝已经打听到小月的消息了，原来小月在九霄塔，我现在就去救她。但是这一去恐怕有去无回，你自己多保重。唐宝怎么知道南弦月的消息？是洛十一跟他说话的时候不小心说漏了嘴。怎么会这么巧啊？唐宝之前一直打听不到南弦月的消息，你在长留一现身，洛十一就说漏了嘴。这事情有点太蹊跷了吧。五行耀日之期只剩下一天了，就算是陷阱我也要去赌一把。这些天我总是担惊受怕的，梦里总是梦到小月哭，不知道她到底受了多少苦。既然你执意要去，那我就陪你一起去。不行，东方，我不能再把你牵扯进来了。怎么能说是牵扯呢？洪荒之力重现也是我一手促成的，所以我自己犯下的错误也要自己去弥补啊。所以这不是你一个人的事情。东方，好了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绝对不允许你一个人去冒险。既然是陷阱，那也得有阵法，即便你有洪荒之力也不能硬闯，要破阵没有我怎么能行呢？嗯，好，那你要答应我，如果我被擒的话，你要自己想办法逃走，不要冒险。汤宝，汤宝在哪儿？汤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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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放我出去！你不要喊了！汤宝，汤宝，你有没有受伤？师父有没有为难你啊？我没有受伤，师尊只是把我们分开囚禁了，他并没有为难我。汤宝，是我对不起你。你做这样的事情真的让我太失望了。我以为在这世上除了骨头和东方爹爹，我唯一依靠的就只有你了。可是你呢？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汤宝，师父拿你的性命要挟我，我是怕你受伤害啊。而且师父说把假消息告诉你，就让我们永远在一起，永远不干涉我们。我就一时糊涂骗了你。如果我们的幸福是用骨头的性命来换，这种幸福宁愿不要。汤宝，你听我说呀。我不要听。你不是不知道师尊是有多恨骨头，他一定是设下了重重的陷阱，等着骨头跳进去。洛十一，我告诉你，若是骨头有半分差池，我此生都不会原谅你的。唐宝，我，唐宝。
没想到又回到这儿来了。要是叔父和绿桥姐姐在的话，就好了。东方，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这里居然一个守卫都没有。逸秀阁没有收到任何南弦月被关到天山九霄塔的消息，我怀疑这是长留布下的陷阱。你先在这儿等我，我去打探一下消息。不行，我不能让你一个人去。明天就是五星耀日了，我们要尽快救出小月。就算是刀山火海，我也要闯一闯。但是东方，你已经帮了我那么多忙，不要再跟我一起冒险了。你忘了我最擅长的是什么？虽然现在我没有神器在手，但这天山九霄塔闯过了一次，我们一定能闯第二次。你一个人兴许会去送死，可是有我在，就不一定送死了。你来干什么？我就是来告诉你们，南弦月没有被关在这里。这里已经设下重重结界，你们不要白费力气了。什么？各派已经齐聚长留，你们想要救人的话，还是赶快去长留山吧。东方，我们快走。时候到了，只可惜不能再见姐姐最后一面。我不会让你死的。小谷已经回来了，而且一心想要救你出去。这些日子我想了很多，人人都想要我的洪荒之力，我把它给了姐姐。原本是想要保护她，却害她受了这么多苦。尊上不必为难，若能换她平安，我甘愿一死。只是望您念及多年师徒，对他手下留情。你能够弃恶从善，改邪归正，已经不枉费小谷对你的一番苦心了。其他的你不必多想，一切自有安排。考虑的如何了？只要你肯放弃唐宝，为师可以给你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。我不会离开唐宝的，就算你杀了我，我也永远不会离开的。你把我对你这么多年的教导都当成耳边风了吧？啊！就是为了那个孽障的东西，就算是被逐出长留，你也愿意是吧？只要为了唐宝，我什么都愿意。好，好，那我今天就清理门户。罢了罢了，从今往后我魔岩再也没有你这个不争气的徒弟。你带着唐宝滚吧，离开长留，滚得越远越好。师父，你好自为之吧。
哎，逃跑！尊上，求求你救救骨头吧！时辰到了，你把尊上和姐姐怎么了？他是我师弟，我自然不会害他，只是把他暂时调离长留山罢了。至于华千谷嘛，估计他现在已经死了。能将尊上调离，无非是赶去救姐姐了。我相信有尊上在，姐姐一定会没事的。哼，你还是多关心关心你自己吧。来人，把他拉去长留教场，等待五星耀日，就地行刑。突然来说，集结众弟子，随我攻上长留山。是是。这并不可怕，最可怕的是在他的世界里没有爱与恨，只有对和错。如果骨头要压抑自己身上的洪荒之力，那就南弦月就更加微乎其微啊。